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下一章节应该学什么的内容。好，我们先大概回忆一下上节课的内容啊。上节课的话，我们遗留了几个问题，对吧？首先第一个问题的话，16开到底是多大的？十六开，十六开的话，185乘上260，对吗？以前的话，十六开我们说是 A4 的，但是现在的话，十六开都是那种的那个尺寸。好，那另外的其他问题，比如说我们导出分辨率应该为多大？是不是应该为300啊？至少300以上，打印画册的话。好，那上节课的话，我们讲了这么多常见的书籍类型、书籍的装帧方式。当然，这些装帧的话，需要你们自己去线下，最好是去线下去看、去发现。只有你实际的拿在手里面了，你才知道这个东西，对吧？具体的应该长成什么样子。另外一个重点的话，我们是讲了一个排版的雷区啊。排版雷区的话，里面有3个点。首先第一个啊，拒绝花哨字体。第二个的话，注意字号大小，我们里面是有个最小字号，最小字的话可能是在那个页码里面是最小就是6号或者8号啊，少用一些特殊字体。那还有就是我们目录的这个文字，对吧？文字工具，还有就是我们的制表位、制表符应该怎么去用。另外的对齐分布指令这些我们就不再去说了。还有就是合并、修剪、简化、移除边界，对吧？这些我们一个个去说，到底是长成什么样的？这是上节课的重点内容，重点是对于画册，还有就是杂志、书籍等方面的理解。好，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课题啊，这节课的课题的话，我们会去讲那个 DM 菜单或者说折页长成什么样的。OK，本节课的重点呢，首先第一个绘图工具，我们要大概的去讲一下，然后第二个的话，我们转换节点，节点之间的类型到底是长成什么样的，然后第三个的话，我们的辅助线有网格，对吧？辅助线之前我们说过，但是今天我们再来提一下。第四个的话就是我们的对象管理，对吧？比如说我们的那个前移一层、后移一层，这些应该怎么去用的？那版式的基本准则是我们本节课的核心以及重点。那位图的调整与滤镜。其实，在我们的 C 加里面的话，也有类似于 PS 的部分功能，但是呢，不是特别的完美。有些功能的话，那个能用啊，只是能用，能达到我们实际的那种效果的话，可能还需要其他软件进行配合。好，首先第一个，什么是 DM 啊？DM 的话就是直译为直接邮寄广告，就是通过邮寄赠送的方式将宣传品打到消费者的手中或者家里公司所在地。那一般我们指 DM 的话，就指的是那种单张。什么单张啊？比如说你走在地铁口，出地铁口的话，有人给你发那种小广告，对吧？正面就那种 A5 尺寸的，正面反面都有内容，很轻薄的一张纸，可能用的是128克铜版纸的。然后呢，你走到那个餐厅门口，人家说今天我们新店开张，新店开张里面的话，我们就是买一赠一，吃一送一，给你发一张那个宣传单，宣传单的话里面有他们的菜品，这种的话我们也都是叫做 DM 的。那还有一种形式，比如说你去到那个你想去买房，到售楼部，售楼部门口了，人家突然有那种卖房小哥或者说是其他那种销售人员给你一张传单，然后呢，就是让你去看到他们的户型，看到他们的所有的那个宣传的楼层，这种的话也都是 DM。好，那这些的话常见的我们来看一下，对吧？用的比较多，像这种啊正反两面，特别是到那个有一些快餐店、麦当劳、肯德基里面经常会给你发这种传单，还有就是你去到超市，对吧？比如说像什么那个永辉超市，像那个其他类的一些超市，超市里面的话也会那个给到这种单张单页。那像这种的话就是房地产的，对吧？OK 啊，这种的话其实都属于。那另外一种的话是菜单，什么是菜单呢？菜单的话，只不过现在我们的菜单，比如说你去到那个像海底捞，对吧？海底捞里面的话，是不是都是电子菜单，没有那种纸质的，对吧？当然现在纸质菜单还是比较多的，比较轻便。像这种，你去了之后，他让你点餐，给你个笔，给你一张纸，然后点完之后的话，人家去看你都勾了哪些东西，给你上菜就行了。这种就是菜单啊。像右边这个的话，其实是属于我们的线上，对吧？比如说你点下午茶啊，下午茶的时候里面可能会那个让你去那个饿了么、美团里面去买，这里面的话也属于菜单类型，是属于线上物料。那这种的话是属于线下物料。好，这是菜单，菜单的话在我们餐厅里面见的非常多呀。那另外一种的话就是折页，折页的话就是由单张通过不同折叠的方式形成的印刷品，就是说由单张直接变成折叠的这种可伸拉的这种的，还是可以的。好，像这种单张，对吧？都是网上找到图。好，那
像这种，如果说我们要去做单张的时候，需要注意一下啊，我们单张里面有些图片，如何让我们的图片就是看起来工整一些，我们需要去直接抠图。那抠图的话，在我们 C 加里面不是我们的范围，不是我们的范畴。那 C 加里面能不能抠？其实你可以用到图文裁剪内部，对不对？这种形式可以去裁，但是呢比较笨，我们建议还是用到 Photoshop，直接用 PS 把它处理掉就可以了。这是关于抠图里面一定要注意一下，抠图的话我们不只是抠图，还是为了美化、优化，让我们图片看起来更加有食欲。OK， 这是第一大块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大模块里面绘图工具是有哪些的？比如说里面有手绘、贝塞尔、钢笔，对吧？艺术画笔首先看第一个手绘工具，手绘工具的话，一般我们指的是 F5，整个 F5的这个框，我们来看一下吧。之前我们简单的介绍过，对吧？然后我们今天的话再去说一遍。好，在这里面改为一个2个页面吧，还是这样的尺寸，分辨率小一些，不要这么大，72分辨率。我们因为不印刷。好，接下来的话，我们直接使用 F5 指令，选中 F5里面，它会跳转到这里有一个手绘工具，点击这些点的话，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工具。首先第一个手绘，直接画出来就是普通的手绘，对吧？我们再来熟悉一遍2点线，2点确定一条直线拉出来。当你按着 Shift 键的话，它是15度倍数角的。那手绘工具按 Shift 键呢？来，我们看一下，那我们的手绘工具按着我们的 Shift 键就是画直线，手绘就是画直线，就是先拉出来，再按 Shift 键就可以了，按 Shift 键，或者我们先按着 Shift 键，我们先拉吧，拉出来按 Shift 键，你看，对吧？它就会变成这样的一条直的，不再那么随心所欲的，你看，直接就直了，对吧？可以随意的去添加。好，这手绘工具2点线的话也一样那贝塞尔和钢笔的话，我们等一下再说。先说避阳条，避阳条的话是不是简单呀？一个点、2个点，弯曲的线。好，怎么让它闭合？全选就行。好，里面的话还有谁？还有这个折线，折线的话，点击折线，锯齿，好，回车，对吧？Ctrl 加 A， 全选，删除。那除了里面有这些的话，还有3点曲线，我们直接画出来一条曲线，2点往上往下都可以的曲线。OK， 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重点重点里面的话其实是贝塞尔，对吧？对于贝塞尔工具来说的话，我们一般画 logo 经常会用到贝塞尔工具贝塞尔工具的话，比如说我们现在类似于钢笔工具，它的使用方法怎么用的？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PPT 吧。这2点线不再去说了，这里面是讲的有一些使用的方法，但是没必要去记，你们只需要知道就行。特别是这个手绘工具，按着 Shift 键返回原路和删除所绘制的曲线一般是没用过的另外里面钢笔和贝塞尔的用法好，里面首先第一个绘制直线，点击就可以绘制直线，这第一种。第二种绘制曲线，点击鼠标左键不放进行拖拽，然后双击节点取消关联。绘制时按着 Alt 键可以移动锚点，结束绘制时按我们的空格或者按 Enter 键结束绘制。好，我们来看一下其实钢笔和贝塞尔长得很像我们现在直接选择贝塞尔工具，来点击，首先第一个点点击绘制直线，是不是很简单？是不是有点像折线工具？因为它本来就是直线段嘛，直线。好，闭合也可以填充颜色，也可以更改里面的那个描边效果，来选择描边加粗，是不是可以？好，那另外的绘制曲线是它的核心，曲线里面的话，我们现在直接去勾一个 logo， 行吧？我们直接搜在花瓣里面找到一个 logo， 然后采集找一个比较简单的，我们去绘制出来。比如说像哪一个呢？像这个翅膀，对吧？小翅膀，小天使。这样我们直接复制。好，复制之后的话，为了避免我们错误，我们锁定一下。锁定之后的话，我们直接开始使用贝塞尔工具。首先从第一个点点在这里，对吧？然后我们在第二个点的时候，弯曲一下，顺着这个方向。然后第三个点的话，如果你想顺着这个来，你就直接来。如果发现有空隙，Ctrl 加 Z 撤销，双击节点可以取消掉控制手柄，然后再来，对吧？然后再到这里，点击一下，好，双击
把这个手柄删除掉，我们再来，再双击，对吧？然后我们再来完全贴合，好，双击一下啊，可以把这个节点1、2，好，撤销。啊，这个卡了，删除也删除不了了，选中删掉，我们重新再来。啊，因为我用这个 Mac 版本啊，它会经常卡顿，很正常。点击，双击，对吧？这边我们也双击。好，到这里我们再来，到这边，好，我们再来双击。到这里我们再来拐一下，好，双击。我们再来试一下，啊，点击弧度，好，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再来拖拽，好，到这里点掉，好，点掉。最后呢，我们让它闭合，但是注意一下，贝塞尔工具啊，目前来讲闭合的时候一直会出现问题。我们闭合的话，贝塞尔一定要慢点闭合，不要那么着急。能一下子闭合，我建议你们还是需要来个这个小口。好，这样闭合了。闭合以后呢，我们把它拎出来，来看好啊，我们去吸个颜色，对吧？直接吸扔，过来了颜色，但是发现里面坑坑洼洼的，不是我们想要的。那这时候我们会配合一个工具，叫做形状工具，在这里面来点开。里面是不是有个平滑？形状组下方，我们让它平滑一些，小一点啊，这个平滑度我们改为一个10，小了吧，改为一个5，啊，这个是平滑的数值，我们来动一下，是不是可以了？但是这个平滑数值再改的小一点，10，啊，这个值的话改为一个3，这样的，你看，啊，这个10的话改为一个30，平滑度让它大一点，你看。好，选中，然后我们再来平滑。啊，这块的话出现问题了，对吧？看节点，不断的这样去改平滑。其实如果说你不想用到这个平滑的话，你用谁呢？用这里面的钢，用这里面的形状，稍微微调。我们可以去消除锚点的，双击锚点可以消除掉。你看，比如说这里是不是2个锚点？双击锚点删除掉，这样的话就会变得平滑很多了，对吧？然后这里面，比如说这个点也是多余的，删掉，啊，一定要去修一下啊。在这里是不是也是多余的？这里面就会出现问题了。你看，好，在这里面加个锚点，你再拉过来，形态上只能大致了。现在，啊，然后双击锚点就删除，双击锚点就删除，双击锚点再添加，往里面走，添加过来，啊，把这个锚点删掉，把这个锚点的话啊删除，再过来，是不是这样的就可以了？不断的用到我们的形状工具，配合我们这个贝塞尔工具相互使用，就可以达到这种效果。好，但是注意一下，我们贝塞尔工具里面的话，还有一些其他用法，比如说我们现在用到形状工具，选中其中某一个锚点，因为我们要用到贝塞尔的话，你看用贝塞尔点击，好，点击一个锚点节点，这些背后是不是都是灰色的，动不了，对吧？只有极小部分能动。我们想要动这些节点的话，必须用到形状工具。所以说贝塞尔的话和这个 F10，他们是一对好搭档、好基友。你就这样去用就行了。点击来，是不是里面都可以去展开去讲了？好，这是关于贝塞尔工具。